我告诉你，你们以前的恩怨我可不管，你可不能伤害他，他是我捡到的。你忘了我的眼睛是谁抓伤的了吗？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还在计较这事？走，我们不管他，哼。叔叔好像很讨厌我。别管他，他就是这副臭脾气，有我在，别怕。宠物医生，让我看看这只小猫。放心吧，它没事，只是太饿太虚弱了。